剛剛就有點起身，好像仲落緊雨喎。今日嘅行程咧就係買嘢啊，咁咧導遊都要揾食嘅，呢個正常嘅。中國銀器第一村啊，嗱，做工匠。哦，呢邊咧就翡翠嘅，呢邊買銀器嘅，又去睇下銀器啦。想買個杯。戒指幾型？佢呢啲銀咧叫雪花銀喎，就差唔多嗰種味道啦。現做現賣，好開心啊！又買到松子酥添啊！呢個成個唔知係咪銀器嚟嘅咧？好啦，去飲杯咖啡或者手打檸檬茶啦。喺露天咖啡店飲一杯暴打渣男茶。今日喺呢度幹飯咧，阿趙生趙太嗰團都客氣同我哋一齊。七八月份，暑期到了，別說是雲南內江，全中國只要是旅遊景區，都是人山人海。娶老婆一定要娶胖的，但是你這兩天在麗江的行程當中，換咗個納西族嘅半金妹啊嚟做導遊，然後咧第一站咧就帶咗我哋。麗江嘅拉市佢小馬，來跑，坐奶，這，我現在騎馬，但是這些馬是聽英語的，因為以前是照顧外國人的，講高講 stop 唔得，講揸咩咩咩，唔得噶。哇，今次騎馬騎咗好耐啊，騎咗40分鐘啊，馬馬上樓梯啊，哇，好厲害！誒，嚟到依度，上到山，仲勁過摩托車啊！摩托車上唔到石級噶嘛，啲馬可以上到石級，落到石級。好啦，返回去啦，返回去啦，喂喂喂！好啦，差唔多翻到去啦。啊，而家一路行緊斜路，一路要向後彎。啊，馬馬，拜拜。騎馬嚟到呢度，係咪有天空之鏡啊？哦，原來呢度叫做候鳥灣，拍照打卡噶。哇！依個羊駝啲顏色好靚。啊，有人喂。只鴨鴨做咩啊？做乜裝只翼落去？嗱，依度有鴕鳥啦，唔係 email 咯，依啲真係鴕鳥咯，依啲眼好大，好靚。這個是陳皮，紅，紅塔，試下啲納西米糕。有間候鳥灣餐廳，行緊細仔咧。啊，花海啊，荷蘭咁啊，依度。啊，真係好爛都好啊！成個候鳥灣啊，差不多行完啦，而家翻去咧就搭電瓶車，喺翻馬場嗰度食火鍋今日。我頭先咧就放完無人機。麗江的火把節，還有杯子嗎？我想來一杯。好，謝謝。走地雞啊，你說啊？雞啊，走地雞。好好。好好用。
今晚住呢间酒店。小小的房间，今天我们会去玉林雪山，昨晚住这里，今晚都是住在这里，即是住两晚，这间叫做润福居酒店，就是一间普通的民宿来的。就昨天有胖金哥有问到我茶叶呢，我在这里跟他说一下，我们当时文成公主进来以后，就把你们的茶叶带过来以后呢，发现这个茶叶太贵了。第一个上面最高端是一只展翅欲飞的凤凰，然后下一个才是龙头。而家入咗呢个又系叫促河古镇，似乎比较系冇咁商业化噶啦。少數民族都很喜歡銀器，去到哪裡都有，因為銀器呢可以治病啦、消毒啦。即係類似七寶燒那類，叫做法龍。我们又遇见了，玩得开心吗？开心，开心啊！开心就好。呢度普洱茶都好出名啊，因为普洱根本就系一个地方名嚟噶，因为明朝嘅大哥请我食鲜花饼。那这个是云南的特产吗？这是云南的特产。这其他地方没有的。嗯，其他地方没有。嗯，它这个汉服是宁桥的汉服，也姓俊，普特产。千里共婵娟哦，上去睇下先。民谣清包。谢谢。好，我看看。促河古城啲嘢好贵啊，咁样饮杯奶茶48元啊。车到9:08啦，又翻嚟咗广场，搵翻个10分钟咩意思？琴晚喺古城啲细路仔块面画到鬼五马六啊！马帮大员。要去干饭，这个没那么好沥水啊，这个没那么松化。天啊，昨天买的那些还好吃，爽啊。好啦，现在上雪山了，快快乐乐，好吗？开始单曲了，记住各位，碧龙雪山是我们大庆市的雪山和仙山，有它啊，雪山。嗱，嚟到呢度咧，已经系海拔2800几啦，我要尽量减慢我运作嘅速度啦。好啦，好，速度快一点。而家咧2888，大约51升。那有没有问题？我也没有问题啊，现在。叫做高原维能口服液，口服液一支，加上2/3的人带上一支。龙须山。龙雪山，这个我们见到这个就是玉龙雪山了呗，对吧？后面的雪山几靓，你看。坐索道。索道。别胆大，我们现在是冒险的。快乐，请快乐，请我坐过这种风吧。Oh my god.
一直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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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直上。安全提示：各位游客玩票，不要靠近牛马，小心牲畜伤人。哇，好漂亮啊！等到游戏够钟上去，都还是食食唔食？三种颜色，哪三种？天晴的时候是蓝色，蓝色；天息的时候是绿色，哦；天下雨是这种乳白色，哦。去看蓝月湖。我教你怎么走，你先等一下，把这个先拿下来。好，蓝月谷，旁边就是蓝月湖。等绿色大巴车，等咗九个字，行咗劲耐咗。琴晚咧就冇去到丽江古城，今日要去翻啦。哇，古城睇夜景，个天要黑啲先得喎。丽江的街道，很漂亮的潘金妹啊，在跳舞啊。因为火把节了吗？剛才那個是紅太陽廣場，現在應該這裡就真的來到古城了。五光十色，這個麗江古城呢有32條路出口，但是就沒有城門。這個麗江古城呢跟鳳凰古城最不同的就是它地方大很多很多倍，你在地图看看就知道了。我都想给大家带上不同的音乐。好大啊，这个丽江古城上面有些现场 band 的演奏，这边是叫大水车。我刚刚在这个酒店那边走过来而已，但是这里我想一望无际，看地图呢就見到係好大好大好大嘅。咁我咧，而家就喺其中一個古城嘅出口嗰度出翻去啦。哇！有間過橋米線喎，嚟到雲南一定要試下啦。我嚟咗食正宗嘅雲南米線。雲南過橋米線有分帝王、狀元、榜眼、探花，有咁多材料，仲有一兜米線，這些都包進去。先你們燙個兩分鐘才可以吃。兩分鐘才吃啊？對，是的。好吧。有没有冰洋梅？即系淡仔三哥啲好，正好多。好啦，食饱饱，出去再行过。去睇依间。手工鮮花餅$1一個，$10025盒。城外看翻入城內，
好啦，听日出发去香格里拉，早唞啦各位。